他一米六多，我们现在长了六年，比他一年级的时候高。他比我小了几岁，可能就小几个月。然后他又弯着腰的说：“他然后哥哥，然后问我就弯着腰。”张思雨是一个品学兼优的好孩子，他呢能够和同学，这个和平相处，能给同学们玩到一块儿去，而且学习呢也很不错。